36小时后举办一场品鉴会。我们请来了3位美食大厨，帮助各位研发。老师好，老师好。我们今天来这边是拜师学艺的。哎，这2个我都想学，好好吃哦。哇，好香！都吃完了，留1块给我。老师是不是还剩1块？给我点时间，我慢慢敲吧。煎多久啊？今天要学会一道这么好吃的菜。你把葱倒掉了，我们要用葱呢，你倒掉干嘛？我能做出这么好吃的菜，好好吃哦，我也很满意。哎呦我，你还会翻呢？子怡啊，重新熬吧，蛋白质全没了，还重新熬。哇，我估计我要挂了。还有最后的30分钟，大使馆参赞即将抵达。哦，完了，我自己写的字儿我不认识了。好烦呀！我要赢就赢在我对阿根廷人的了解。我想故意做的甜一点。哇，很香哎。阿根廷的红酒。你这个也太过分了吧！哎哥，你这个淤了。他怎么还不熟啊？他完了哥。这不是厨房，这是战场。尝了一道。